我来自台北。那我现在呢是一个新手爸爸，3岁儿子的父亲。我来自桃园，当初因为先接触到了 Hope， 才有想要来台北工作的想法。我是来自香港的一名留学生，因为读书来到台湾。几年前我曾在美国留学一段日子，所以回来台湾以后就会觉得有一点格格不入，就很多地方会有不习惯。一个人来到台湾，就变成你要重新去建立生活环境，然后你的朋友、你的圈子。然后这3年时间，我都是通勤桃园、通勤台北这样。其实我挣扎蛮久的。孤单跟无助，就是来一个人来到这边，遇到问题、困难的时候，也不知道可以跟谁求救。这样祷告的时候，很多事情就陆陆续续都很顺利，就是让我在一周内就完成卖车跟租到很好的房子。对 ，Hope 是一个怎么样的教会？有家的感觉，很有归属感，小孩子很喜欢，而且在这个地方能够被建造，受洗的见证，每次都会觉得又在触摸我的心，让我知道说我当初受洗的时候神也是这样触摸我。敬拜还有牧师的讲道非常的 touch 到我们，好像真的是我的家人，一起成长，一起去面对那些的挑战，那些的困难。就像我和我太太还有我们3岁的儿子一样，在这地方建立了连结，成为更多人的祝福。我很感谢神，就是将我摆放在这里，很多事情都不是很顺利，但是又不知道为什么就会有一个声音，又会让我感觉到神一直都是在我身边。你在这边当然要认识一些新的朋友，所以我发现其实他们是对我来说更是他派来的天使，一起去建立这个家，主动的去服侍别人，然后在这服侍的过程当中找到与人建立的关系，然后才发现说我自己的改变，主动去与人接触和人建立关系。一群人一起去做好一件事的时候，当我们成功结束那一刻，虽然很累，可是我们很开心。欢迎回家这句话也让我觉得对，就是这个地方一家人一起去完成的一件可能我们当时会觉得不太可能的事。在过去的教会当中，我就是被服侍的人，然后来到了 Hope 之后，我发现我是可以给予的人。我回家了。我回家了。我回家了。